轮子转起来很沉，刹车也不好，而且里边还有异响，大家听一下。打开检查看是里边什么问题，初步判断里边估计可能是刹车片或者是轴承的问题。我们现在拆掉轮子，看是什么问题。这个轮子拿掉以后，我们就看到这个刹车皮已经从这个刹车片上已经脱落下来了。这个刹车皮是粘上去的，用胶应该是时间长了，它自己脱落了。这个需要更换一个刹车块就可以了。把这个里边清理一下，拿一个新的刹车片给它装上去，应该这个问题就解决了。里边异响和刹车刹不住，应该都是这个刹车块的问题。我们现在给这个新的刹车块装上去之后，给这个轮子装上去，我们试一下。螺丝打紧以后，我们现在给这个装饰盖给它盖上去，我们转一下这个轮子，看一下，这个轮子现在比原来轻了不少。我们试一下，听一下这个声音也是没有问题的。我们现在试一下这个刹车效果。